出也追过《流星花园》是吗？是的，他是我妈妈的偶像。对，哇，那有没有当时确定了之后，赶快跟妈妈嘚瑟一下，然后说一下，哎，我跟你的偶像，我跟道明寺要一起演戏了，这样？对，我跟他提过，然后他当时很可爱，因为我们拍戏的时候是过年，当时，然后我妈就说。哎，那我可以来你们剧组给我的偶像包饺子吗？我说疫情来不好吧，然后后来他就没有来，因为刚好当时也有事儿。但是妈妈很开心我能跟肖汉老师合作，然后妈妈最近也有在追剧，所以就很开心。看到自己最爱的女儿和自己少女时期最爱的偶像，这个心情真的也是很奇妙了。那。